老铁们，海鲜小锅熟了。哎呀，大龙虾和海螺，喜欢吃哪个对着哪个点两下。呜、哎呀，我的海螺吧，海螺必须得半斤一个的。哎呀，太烫了，吃海螺旋转呀！哎呀，这大肉，真香。这地方是苦感，去掉就行。里面是肝脏，也不能吃啊，也去掉。哎呀，剩下都是大肉了，这个全部都可以吃了。赶紧啊，汤汁太香了啊！到江苏连云港安排，想吃的报名吧，老铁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